小美出生在一个幸福的家庭里边，父亲大卫对她百依百顺，母亲金姐也对她疼爱有加，每天晚上不仅会和她玩她最喜欢的捉迷藏，而且走之前还会故意留条门缝，因为这是女儿多年来的习惯。直到这天深夜的2点06分，大卫突然被惊醒，而且还发现妻子竟然不在床上。当他来到门口寻找时，却发现浴室的门开着，他以为是妻子在洗澡，可浴室的门一打开，只见整个池子都变成了血水，而妻子因为割腕自杀早已没了呼吸。此时的小美就站在身后，看着母亲就这样死去，这一刻她的眼里仿佛没有了灵魂。自此以后，她的性格大变，从开朗变成了孤僻，从一群人变成了一个人。为了能让女儿早日走出阴影，大卫带着她来到了一个乡下的小镇上。根据房东的描述，这里四周全是树林，而且附近的人也比较少，但不用担心安全问题，他身边的警长就是负责巡逻的。这个时候大卫又发现女儿不见了，等他过去一看，小美正死死地盯着面前的草丛。听到父亲的叫喊之后，他才乖乖地跟父亲回家。因为是搬来的第一天，大卫给了他一个记事本，想用写日记的方式让女儿更快地走出心理阴影。因为没有了母亲的陪伴，小美的玩偶就成了他唯一的伙伴，而大卫也和母亲一样，在他睡觉前总会留一条门缝。到了第二天，身为心理学家的大卫开始收拾起了自己的办公室，他每天都会记录小美的变化，从而让自己更好的去治疗小美。而这个时候，小美再一次走进了草丛，她本想抓一只蝴蝶玩一玩，可是刚走没一会儿，一个山洞却映入眼帘，看着蝴蝶飞了进去，小美手中的玩偶也在这一刻掉了。没过一会儿，大卫也发现她不见了，可他刚准备去寻找，小美却突然出现在身后。此时小美的脚下全是淤泥，这也说明她进入那个山洞了。两人这边刚准备出门，女邻居罗拉突然拜访，她说自己住在隔壁，这次来就是为了认识一下，因为远亲不如近邻嘛。没过一会儿，大卫带着女儿正在加油，这个时候一个女人和孩子吸引了大卫，为了能给女儿找个小伙伴，大卫就上前打了声招呼。女人说自己叫小花，她是这个孩子的保姆。这个时候那个孩子突然掉了下去，小美看到这一幕却诡异的笑了起来，但看到孩子并没有掉进水里，小美的表情再一次产生了变化。到了晚上，大卫突然发现小美最喜欢的玩偶不见了，而小美却说我不喜欢她了，还说自己有了一个新朋友。大卫本以为这个新朋友是旁边娃娃里边的，但小美却说新朋友不是娃娃，而是一个名叫查理的男人，而且还是在这里刚刚认识的。大卫认为小美是因为母亲的死才幻想出这个所谓的朋友，可他刚准备倒垃圾的时候，却发现小美最喜欢的娃娃在垃圾桶里边，而且娃娃已经被破坏的不堪入视。看到这一幕，大卫认为小美的病不仅没好，而且还加重了。到了第二天，大卫本想着带着女儿去钓鱼，可是刚买到鱼竿，他就发现自己的车子被贴了一个罚单，而小美看到这一幕则是表现得非常高兴，这也是她第一次微笑。随后两人来到了一个小河边，小美并没有用蚯蚓当诱饵，而是随手抓了一个虫子，然后残忍地挂在了钩子上。这一幕被大卫看在了眼里，他也再一次肯定女儿似乎更严重了。到了晚上，大卫本想着打开小美屋里的窗户，可不管他怎么用力，这个窗户都纹丝不动，看样子应该是年久失修造成的。到了深夜，大卫梦到了自己的妻子，在梦里他正和妻子参加一场聚会，随着一只手在脸上划过，大卫也惊醒了过来，而时间也刚好2点06分，和妻子去世那晚一模一样。他再一次来到门外，也同样看到了浴室的灯正在亮着。等他进去一看，却发现浴室的墙上面写着你任由他死去。而这个时候，小美突然出现在门口，嘴里边还说着那不是我做的，那是查理做的，因为墙上的笔记明显是小美的。大卫认为小美把母亲的死怪在了自己身上。这个时候，保姆小花带着孩子来到了家里，俩人是大卫邀请过来的，他想以此让小美走出心理阴影。看着家里来了新的小伙伴，小美敷衍的笑了笑，随后两个小孩在楼上玩，而大卫则是和小花在楼下。通过俩人的对话得知，小花也是刚刚离婚，现在还没有想好去哪里，目前只是在姐姐家里边暂住。看着大卫也失去了妻子，俩人就互相安慰了起来。而此时楼上的女孩玩得很开心，她把自己的玩偶分享给了小美，并且还一直尝试和小美沟通，但小美不仅没有给她说话，还把她的玩偶破坏的不成样子。女孩被吓得直接跑出了家门，小花也在这个时候走了出来，看样子俩人聊得还不错。等他们走后，大卫问小美喜不喜欢这个朋友，而小美却说我不要其他朋友。到了中午，大卫刚准备做饭的时候，他突然发现刀子好像被人动过一样，他再一次看向窗外，发现女儿正在和一个男的在一块，男人说自己就住在隔壁，而他就是那个女邻居的丈夫。因为刀子被动过的事情，大卫心里已经产生了提防，他急忙把小美带回家里，并且警告她以后不要再和陌生人说话。就在大卫准备要工作的时候，他突然听到女儿在笑，等他走上去一看，就看到小美在床上一直傻笑，而且小美还说查理刚刚才走，而且是从窗户离开的。看着窗户被打开，大卫认为肯定是进来坏人了，可他往外看了一会儿，却并没有看到任何人影。无奈之下，他只能再次关上窗户。等确定锁好以后，他还谨慎的往外看了2眼。随后大卫又问起了小美查理的事，他想认识一下这个所谓的查理，可小美却说查理并不喜欢你，更不想见你。看到小美这个样子，大卫再一次做起了笔记，内容就是失去母爱，小美似乎满腔愤怒，总是用查理代表自己，从而表达恨意。而这个时候，小美再一次和查理玩起了捉迷藏，在数完数之后，他就来到了门外开始寻找查理。可是刚找没一会儿，他突然在衣柜里边发现一个暗门，小美以为查理在里边，就打开门走了进去，只见里边全是灰尘，而且还有各种杂物。小美并没有害怕，而是继续寻找查理。这个时候身后突然传出一声响动，小美本以为是查理，可还没说完呢，灯却突然灭了。大卫也在这个时候听到了小美的尖叫声，他急忙拿着手电赶了下去。很快他发现了小美，而小美却说查理躲在角落里边，
突然响声再一次传了过来，大卫顺着照了过去，但却发现什么都没有，而灯光也在同时恢复了。小美这个时候对着空气说了一句：“我可以去睡了吗？”听到这句话，大卫也感到了害怕。到了第二天，女邻居再一次拜访，她这一次是来帮丈夫解释的，因为他们俩最近失去了女儿。丈夫那天和小美玩并没有恶意，他只是看到了小美想起了自己的女儿。大卫听后也非常理解，就并没有多说。到了晚上，小花再一次来到了家里，而这一次是她自己一个人。看着她和父亲亲密的样子，小美穿起了母亲的衣服，想用这种方式来宣示主权，而且还在吃饭的时候对着小花说母亲是割腕自杀的。小花本想着和她拉近一些距离，于是就送了她几本书，但小美根本不领情，一边把书扔在地上，一边说着父亲喜欢小花，而且还说这是查理说的。大卫听后非常生气，便直接把小美赶回了房间。他本想利用小花让小美的病好一点，却没想到会变成这个样子。没过一会儿，小花离开了，而这一幕小美则是等了好久。到了深夜，大卫再一次被噩梦惊醒，而这次时间又是2点06，他再一次来到门外，浴室的灯也再一次亮了起来。等他进去一看，只见浴缸的墙上面写着你做的好事儿。看着浴缸里很脏的水，大卫本想把它给放了，可拉着拉着，一头死猫突然出现了，而这只猫正是自己养了很多年的。随后大卫找到了小美，而小美也再一次说是查理干的。虽然大卫不相信，但为了不让小美的病加重，他并没有多说，而是把死猫从浴缸里捞了出来，然后又随便找了个地方把猫给埋进了土里。而现在大卫还是认为查理是小美幻想出来的朋友，还认为小美是因为小花才杀死了猫咪，但小美却说这些都不是，查理只是不想让你开心而已。为了一探究竟，大卫就说自己想见一见查理。等他走进小美的屋里一看，却发现墙上画的就是小美口中的查理，而且小美还说母亲喜欢查理，还会经常和查理整一下子。这个时候大卫的学生黑妹驱车来到了家里，因为小美小时候和他感情非常好，俩人一见面就紧紧的抱在了一起，而黑妹这次来就是为了帮小美走出阴影。可俩人刚聊一会儿，小美就说查理经常提到你，她担心黑妹来干涉自己和小美的游戏，而查理和小美的游戏就是惹大卫生气。黑妹一听感觉小美病得很严重，她本想把小美带回去做心理评估，可大卫这个时候却拒绝了，他想让小美再住一段时间，如果没有改善再回去。无奈之下，黑妹只能离开了。到了晚上，大卫独自一人来到了小美房间，这一次他发现小美的玩偶全都不见了，而且记事本上并没有写事儿，上面画着一个女人拿着刀在浴缸里边。等大卫快速翻开的时候，才发现这个画就是一个女人自杀的场景，和妻子死的时候一模一样。这个时候小美突然出现了，而大卫则是装作什么都没看到。就在他准备要离开的时候，小美却说不用给我留缝了，把门关上就行了。而大卫听到这句话，瞬间感觉女儿的病又加重了。就在大卫准备要睡觉的时候，突然看到邻居家里有动静，随后他好奇的拿着望远镜看了过去，只见女邻居此时正在大发雷霆，而对面坐的则是她的丈夫。为了一探究竟，大卫就以做客的理由来到了邻居家里，只见家里边摆满了各种玩具，而且大卫还看到了他们的一张全家福。而女邻居也再也憋不住了，家里的玩偶只是思念女儿的一种方式，虽然女儿过世了，但也只有这样才能让自己心里好受一点。这个时候大卫用心理学想套出她和丈夫为什么吵架，可女邻居只是说了一句丈夫这几个星期比较难相处。随后不管大卫怎么问，她多一个字都不愿意说了。自此以后，女邻居的丈夫在大卫心里变成了一个坏人。没过一会儿，小花带着礼物来到了家里，而她这次来就是为了解决和小美的矛盾。小美并没有正面回应这个事儿，而是说自己正在和查理玩捉迷藏呢。小花以为这个查理是个人呢，于是她就开始帮小美来寻找查理。可她刚一打开柜子，到了晚上，大卫迷迷糊糊的醒了过来，他这边刚一走到客厅，突然发现自己的所有照片都被抠掉了。他本想上楼问一下小美，可刚一进屋，他就发现了可怕的一幕。只见小美正画着小花掉下去的场景，而大卫也在这个时候发现了破碎的窗户，但他往下看的时候，却并没有看到小花的尸体。他刚准备问小美是怎么回事，这个时候楼下传来了敲门声，而敲门的这个就是警长。他这次来就是来问小花的，因为他发现小花的车被撞了，但是小花本人却不在里边。因为大卫的确不知道小花来了，他说自己确实没有见过小花。随后警长又问小美有没有见过小花，而小美并没有说话，而是摇了摇头，因为并没有发现什么线索。警长很快离开了家里。想起小美画的画，大卫再一次问了小美小花的事儿。小美听后并没有说话，而是拿出了一个闹钟，而上面的时间就是2点06分。大卫一看，立马跑到了浴室，果然和他想的一样，小花就在浴缸里躺着，看样子早已没了呼吸。他生气的质问小美是谁干的，而小美的回答依然是查理。为了不让女儿继续做坏事，大卫把房间门给锁上了，然后一个人躲在一边哭泣。小美本想着把门撬开，可刚开一会儿，门突然动了一下，小美被吓得直接往后退了2步。这个时候门外响起了开锁声，门就这样被缓缓打开了，但诡异的是门外却空无一人。随后小美给黑妹打了电话，她说她不想跟查理玩了，但是不玩她会杀了我，就连父亲也救不了她。而大卫也在同时来到了浴室，但奇怪的是小花的尸体突然不见了。这个时候小美又说了一句查理刚刚走了。为了不让女儿坐牢，大卫拼命的在外面寻找，可是刚找没一会儿，女邻居的丈夫突然出现在身后，他看到大卫手里拿着刀，就开始担心起了小美，而大卫则是把他当成了查理。听着他要报警，大卫直接给他来了一刀，看着他还在一直追，大卫上
上去又是一刀。没过一会儿，女邻居丈夫再一次出现，因为大卫已经认定他是查理，他拼命的挥舞刀子来证明自己的凶狠。等确定那个人走后，大卫心里才松了一口气儿，而他也和小美道了歉。以前总认为查理是虚幻的，但没想到是真实存在的。可是话还没说完呢，他的表情突然严肃了起来。只见他缓缓走进办公室，看着眼前的一切，他懵了。所有的东西根本没有拆过，就连记录女儿生命的日记本上面也是没有一个字儿。而这个时候，大卫突然想起了所有的事情。在聚会上，他看到妻子一个人走了出去，为了一探究竟，他就跟了上去。等他到地方一看，却发现自己的头上多了一顶帽子。到了晚上，他就把妻子活活闷死了，然后又把她弄到了浴室，装成了一副自杀的场景。而且小花的死也正是他亲手所为。小美口中的查理其实就是他自己。当他发现自己多了一顶帽子的时候，他就已经变成了双重人格，一面是善良的，一面是黑暗的。黑暗人格一旦出现，善良人格就不会有一点记忆。没过一会儿，黑暗人格再次主导了身体，并且嘴里边说了一句：“不要怕，爸爸已经走了。”这个时候，警长再次到了家里，可无论怎么敲门都没有人回应。因为担心父女俩出事，警长就一个人上了楼。没过一会儿，他看到了小美，他本想询问小美发生什么事了，可小美一边画画一边说着：“我在画你死的样子。”这个时候灯光突然关闭，警长见后急忙开始下楼，可他这边刚把灯打开，看着父亲把警长拖进了屋里，小美本想把门给锁了，可是她刚找到堵门的东西，回来才发现父亲就在门口坐着呢。随后父亲又和她玩起了捉迷藏，小美见后就急忙往楼上跑。也就在这个时候，黑妹也到了家里边，和警长一样，无论怎么喊都没有人回应。看着地上带血的铁锹，她的心里突然涌出一种不好的预感。很快她发现了衣柜后面的暗门，她刚准备下去看一看，大卫却突然出现了。此时的黑妹并没有意识到眼前的大卫已经变了一个人。随着大卫一巴掌下去，黑妹直接滚到了地下室里边，并且还发现了警长的尸体。这一幕给他吓得一激灵。而大卫这个时候拿着刀已经进入了小美的房间，他以为小美在柜子里边，便直接拿刀捅了过去。可失望的是，打开门里边并没有人。随后他又来到了浴室，一边唱着歌，一边拿着刀往里瞅。这个时候小美突然跑了出来，她急忙跑向自己的房间，然后拔出钥匙在里面反锁了。大卫很快也赶了过来，他先是用刀礼貌的敲了一下门，一看没人开门，就直接把刀换成了脚。很快门被打开了，但小美早已不在了，已经从窗户上跳了下去。小美这边刚跑一会儿，她突然发现自己到了山洞，而此时黑妹也到了小美的房间，手里边还拿着警长的那把枪。等她走向窗户一看，大卫的声音传了过来，看样子应该是寻找小美去了。没过一会儿，大卫到了山洞，而小美则是在石头后边躲着呢。看着父亲越来越近，小美一时间不知道该怎么办了。很快大卫到了石头后面，但这里只有一些破碎的娃娃，根本没有小美的身影。这个时候黑妹拿着枪赶了过来，大卫一看有枪就立马怂了，他开始说着一些好话，想让黑妹相信自己是好人。黑妹也因为这个疏忽，直接被大卫打掉了手枪。他本想起来反抗，但大卫根本不给他机会，开始死死的掐着他的脖子。这个时候小美突然叫了一声，大卫就这样被吸引了过去。看着小美就在眼前，他一边开灯一边关灯，然后一步一步的靠近小美。所谓是不作就不会死。只见上一秒还是小美，等他再一次开灯，小美变成了黑妹。这一次黑妹不再犹豫了，连续开了好几枪，直接让查理领了盒饭。自此以后，黑妹就把小美当成了自己的亲生女儿，而小美同样把她当做了母亲。但黑妹并不知道，小美也是一个双重人格。结局的画里边，她把自己的头画成了两个，和父亲一样，一个是黑暗，一个是善良。她的双重人格是从母亲死的那一天开始出现的。而前面咱们也说过，看到人家落水，她反而很高兴；看到父亲被罚了，她笑得比谁都开心。父亲和她加一块总共4个人格，真是想一想都后背发凉。这也是整部电影最吓人的地方，全片没有任何鬼怪，但却把恐怖氛围做到了极致。如果满分10分，我愿意给他9分。